哦，你要既然微接电池，建议你这个是有机的，你就更得小心点。如果说那种滑倒还是我看，可以的。对，你要这样，你要挂微接电池，你机是在左右里。另外没有空调，谁这点谁也可以有空调。还有一个长感是选择一个最干嘛呀？我操，中央空调都不行。还准备干嘛去？做梦呢？大手话，一枪，开始开始。